我们活在人间有一个很痛苦的事情，就是经常想找寻啊一个寄托和解脱之道。因为我们吃了苦了，我们才想起我们要解脱。我们怎么样来解脱？我们的心要寄托给谁？这就是我们要学佛的道理。所以我们往昔所造的诸恶业，在心中，在80天中已经非常非常的留存在内心当中了。所以我们无始以来的贪嗔痴慢疑，让我们的内心经常做出了超越自己本性的东西，那就是不应该做的事情我们都去做了，这就是造成我们的累积的冤结的根源。所以学佛就是要懂得怎么样来消除这些业障，学佛就要懂得怎么样跟自己的内心的逆境来相处，来解决。所以有佛缘的人就是一个实修之人，实实在在修心的人，这个人就能够到天上去。所以实心就是你心中的道场，道场就是你像一架飞机要有飞机场一样，你心中有这么一个道路，菩萨就能进驻在你的心中。如果你心中没有这个环境，你没有道场，菩萨是进不来你的心中的。所以实实在在的修心，那你的心中就拥有了佛的道场。我们实修之人必须要做到实行。实行是什么？实实在在的去如理如法的去做自己的行为和思维方面的问题。所以对佛法怎么样能够把它做得好呢？首先要有信心和忍耐力。一个学佛能够成功的人，一个能够一念阿弥陀佛就能到西方极乐世界的人，他一定是一个有信心有耐心，他能够控制好自己的欲望的人。这种人在人间就是人间菩萨。